好的，各位大眼韩国文朋友，大家下午好，我是老赖啊。今天呢，盘后给大家聊一下大盘这个涨的原因，我们就不说了啊。关键看这个今天这个比较大的跳空的阳线的结构，就看看结构怎么回事，就是啊，这个阳线已经定型了，这是个转折阳，量也够。那么这个缺口呢，是真正的强多的缺口。那么这是一个什么普通的空方缺口，就上缺下缺，这起码还有个缺口啊，左缺右缺。那么今天这四个 K 线组合，重要形态组合呢，在这下来一直是空方空盘。那么这是两个星啊，属于这个两个星比一个星好。关键今天这个大阳线呢涨了这么多啊，它的结构是什么？看这里面什么在涨？啊，什么在涨？我们先看一看的这个两市的排名里面的，看什么？看总金额，看看啊，总金额你看这个近大盘一天的白线在上面呢，总金额我们看看，看前十名就可以了，也可以看到20名都可以啊。东方财富在这了啊，它是创业板的，就是说这些里面有超过50亿的啊。浪潮信息也是了，50个亿的，这里面有不同的各种各样的锚，对吧？说真金白银确实进来了，今天这个啊，两市合在一起呢，不到1万亿，对吧？昨天是给大家讲了，昨天是两市是6500亿，那历史上的比较大的底呢，都是在5700到6700之间啊。那么今天这个涨呢，是利好啊。工作会议的利好被市场认可了，这是一个。那么涨的板块嘛，早晨我们看了一下，它这个早晨那个封单额看了一下，就今天早晨呢是它比较大，就一字它呢是证券板块。那么你就看一下880472，证券板块有2个一字板，还有个小票啊，80472啊，它是为主的。那后来贡献呢，就是那几个锚也贡献了。我今天这个结构算是健康的，每一个大阳呢是什么板块带的啊？什么板块带的？我们来看看板块，板块里面可以看全部板块啊，全部板块里面各种各样都有。那么看行业，行业里面呢，保险、房地产啊，证券板块，你看的就是金融、房地产啊，家居是消费的，消费类的，对吧？你看啊。这个是跟昨天的会议那些内容，市场认了这个东西，这是明显的。那么我们也看看它这个涨停板的加速，也看看概念啊。今天还不够1万亿，看看概念，概念里面这么多，这是物业管理这个，也属于房地产。那么涨停板加速，看看一下啊，也是装饰园林啊，这个都属于房地产类的啊，也是这个东西，市场认了。还有个风格里面，为什么要看一下风格里面呢？风格里面主要是。看，啊，有个低价股，对啊，昨天给大家讲了说，低价股呢是有一条暗线，之前那个暗线呢是什么？是这个业绩的，业绩一般都两个板，很难见到三个板。低价股里面有个叠加了什么摘帽，啊，所以今天看它这个一字板了，是个低价，啊，低价，那么。证券板块的，你说它是什么东西呢？它就是个过渡板块，不是什么新的什么主线啊。结构里面一看呢，比较杂，但是有一条暗线就是低价。低价里面代表是谁呢？是600280，它曾经打过6个板啊，这是空间板了，6个板，它是低价。那么有人说它是什么新零售？新零售呢，它打了6个板，新零售后面跟的板块里面没见到4板以上的，所以它带动有限。那么它就告诉你是低价股里面的风向标，它只要没负反馈，低价股可能还有，这是一条暗线啊。就是把这个方向弄准之后呢，结构今天结构算比较合理，没有特别突出的东西啊，一天的白线都在上面。那么这是个利好，利好是什么东西呢？就在这个地方。在3100点
这个低点后面能不能漏，这是第一个问题。第二是我们之前讲的箱体的下沿是3215啊，3215讲了，你下来就是挖坑，那将来这个地方能不能再下来啊？就是利好造成了，从哪里回哪里去，这是第一种。那么市场会怎么解读呢？说这是个政策底，对吧？它正在寻找市场底的时候拉起来了，那这就假如是市场底政策底的位置就反了，反了。所以你现在也不能激动，就是说看这个量啊，后面的量是不是在我们这条蓝线上面，连续3天就算是及格，5天就有持续性，这个是后面要观察的东西啊。因为明天26号呢，知道有一个华虹半导体要上来，后面还有个先正达上来，两个比较大一点的，还有个月底就是月末的效应啊。盘面就是这么个解读，结构还算合理。就大阳线怎么走的，我们也看到是券商板块带起来的，还有些个别板块呢，你想看看个别板块，比如说看看行业里面呢，想看看房地产有，也有一部分啊，这里面房地产你们看价格比较低的多，对吧？房地产价格都非常低，你看这里面这价格都非常低的，低价有概念了，资金选择，这个资金叫什么？主线不明显叫主流资金，主流资金选的是什么？低价，就这个不能模糊就可以了。那么可能会带动不同的板块出来，那明后天还有没有新的板块出来？还有个最早的我们的主线就人工智能这个板块啊，它有没有会主线能不能回来，有没有转折，现在看的还不像，因为它的指数我们昨天给大家分析过了，需要进入上涨段还需要时间啊。那你现在你就在做这东西，尽可能不要去追，那么也可能是低吸效果能更好一点，比如说证券板块今天它比较好，房地产板块比较好，证券板块里面看涨停板这么几家，对吧？一字板了啊，这是股价低的，看啊，中国银河上来了，你看崩单都不大，1000多万700多万啊，这是小票了，2亿的小票了啊。湘财股价还可以，有这么几个涨停板，它是这么小的也没有崩上去啊，资金还是有选择的，就是明天明后天别轻易去追就可以了，它是过渡板块啊。把这个说明白之后，那么两市排名里面呢，看看那个跌幅榜里面，就今天这么好啊，跌的股票你也看有没有，看跌的股票的原因是什么，就是对你所选的板块里面或者你做的股票里面有没有负反馈。创业板呢，这里面看反馈之前没有特别爆拉的东西，负反馈力度小一点，399006他们都是一样的啊，3006它的量小，量还不够啊，没上我们这条蓝线，对吧？还有000016你都要看一下，上证50啊，今天这个量看你看它就知道了，因为我们看了刚才看了各种毛，看到了是不是这样的？还有个000688上科创50，科创50跌的比较凶，当时啊量也没出来，对吧？那么就知道了，以上证50为首的比较大的票都在金融房地产，就是大金融板块里面的，今天资金进去以后呢，把这个板块在上证A50也涨得比较好，那么原因就是金融房地产带起来，以证券板为主，其他的一些概念那些板块里面呢有一条暗线，业绩好的暗线的股票也有涨的，不是那么明显，那么主要是低价，就是把这个结果看好之后，看好之后呢，你尽可能去低吸啊，低吸找价格低的超跌的，现在就是套利，现在没有龙也没有妖啊，包括600280它是空间板而已，它不是妖啊，它是龙不是妖，对吧？别搞错了，也没有市场总龙头。那么这种情况下怎么办呢？尽可能找一个对标，然后去低吸去操作就可以了。那么688的股票，688股票，因为它那个板块指数量不够，你去选的时候，等华虹半导体上来之后，看半导体板块有没有带动作用啊？没有，
那你就只能再等一下，因为这是月底效应，盘面就是这样的。那么低息的东西怎么办？低息的话，你就找一个，我们找一个，比如这样的股票，啊，这个价格特别的低，特别低。当时这个涨停板一出来，这就是转折了，对不对？低息，低息以后跟一两个中高大阳走一下，回来再低息，一两再走一下，打回来以后再这样的，高点低点都在抬高，再低息，这又是转折，转折就创新高。转折创新高，我们讲创新高的定义可并不是最高点，是收盘价，它也是也可以这么走，因为价格低，这是一条暗线，每个位置每个位置你去做就可以了。那么选择的时候呢，尽可能它回到上涨段的时候的股票再去低吸啊，进入上涨段最好的，对吧？比如说这个在这个位置没进上涨段，但是有量。有量的话它就要回上涨段，那么这就叫什么？有量反弹啊，有量反弹。无量反弹的话在下跌段里面的话就不做，如果有量反弹下跌段里面就可以提前去低吸做一把，等进入上涨段以后确认了，然后呢每一个低开阴去买，或者你有缺口的话去追买都可以，追买的价格就是止损位就可以了啊，一步步往前走，控制好仓位就可以，不能说现在啊就上去了，不是这样的。那你就想说我想去做房地产，举个例子啊，所有的案例啊都叫做案例，不是推荐股票。比如说房地产，我看看房地产板块指数啊，指数看看它。它中间有过反复，对吧？这次是从这个地方进来的。进来的看量啊。这是连续五天。它有点持续性，对吧？有点持续性，那放大这个大阳会折腾几天的，一个大阳次日你就知道怎么回事情，哎，下个目标到前面这个位置上，那你就别去轻易追啊。如果想看指标啊，这个量够了指标看看，那明天就可能会有空头抵抗啊，就是有人别人讲的所谓分歧，就这个意思，别轻易去追就可以了，追尽可能找那么价格低的票，这里面的股票你每个去翻一翻，量大价大再涨空间不大，这口诀给大家好用，对吧？看，那么这里面还有我们之前给大家讲过什么，你去选这样的股票的话，设止损那个 K 线呢，最好是什么，有抢筹的，讲过抢筹 K 线，有抢筹的 K 线回头去低吸是最安全的，对吧？那你就知道我就可能找抢筹的 K 线去低吸，然后呢三到五天啊，极限是14天，那你就知道三到五天拉就急点，一旦有了利润啊，有了利润把利润看住，把利润看住，它没有什么主升浪，也没有什么东西，都是这样的，在这打的打什么打套利啊，所以就说这么多，谢谢大家，祝大家投资顺利。